冷たいの。いえ。こんなに冷たくなって大丈夫じゃないよ。暴露无遗的感情，深情动人的他们，那个需要牺牲的时光里，他那般的义无反顾，即便再凉再痛苦，他的心中都那般的温暖。こんな感じでどう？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后来跟小叔在一起的时光，成了翠花心头笑容的来源。翠花的心头终于有了小叔的位置，那般的浪漫与温情。可尴尬的是，面对好友的询问，翠花却丝毫不知晓小叔的生活、朋友、爱好，甚至是年龄。脆弱的翠花忽然郁闷起来，好友的鼓励下，那晚她终于迈出了自己勇敢的第一步，悄悄地送上了满是心意的礼物，一张自己最爱的电影票。隔天，两个女孩都精心打扮，想要给对方留下最好的印象。可等待了许久，小叔依旧是一身校服的装扮。那天成了两个女孩最浪漫的一次体验，温情的电影、美味的食物、心爱的女人，一切都那般的浪漫特别。漫步在这个城市的大街小巷，两个女孩终于开始彼此互相交流。翠花这才得知，眼前的女孩是那样的孤独，那样的与众不同。不善言辞的小叔作为答谢，悄悄买了一捆大葱，因为小叔表达爱的方式就是一顿无与伦比的美味。浓情的时刻，那样的温暖人心，奇妙的肢体接触，仿佛在证明他们的爱情。那晚又是一个难忘的夜晚，充满了悸动的温馨，彼此间的距离忽然间变得好近好近，爱情的样子啊，好美。